洞察局势，开启视野。这里是火力早报时间。俄罗斯原油跌至每桶22美元。乌外长敦促欧盟封锁影子舰队。伊朗出动自家航空母舰。俄罗斯的能源命脉正面临本世纪以来最惨烈的崩塌。据《金融时报》最新披露，受美国制裁升级影响，莫斯科正迅速失去对其核心买家的议价权。为了清理堆积如山的库存，俄罗斯被迫向印度炼油商提供史无前例的巨额折扣，部分商船成交价已低至每桶22至25美元。这是一个足以令克里姆林宫窒息的数据。除了2020年疫情极端情况，这种价格水平要追溯到22年前的2003年。最新数据显示，12月俄罗斯乌拉尔原油平均出口价仅为39美元，而到1月底，部分交易价已比全球基准油价低了50%。受此影响，俄罗斯2025年石油产量预计跌回2009年水平。这种经济大失血并非偶然，乌克兰无人机对俄西部燃料基础设施的持续打击，已严重削弱了俄罗斯的本土炼油能力，因为国内存不下也炼不下了。俄罗斯目前只能以远低于成本的价格向国际市场倾销。目前，俄最大的私营石油商卢克石油已向政府请求紧急援助，但俄政府恐怕也回天乏力，特别是乌克兰外长西比哈还在欧盟外交事务委员会明确指出，俄罗斯必须付出代价。他敦促欧盟实施第20轮制裁方案，重点封锁影子舰队，并限制卢克与俄油两巨头。而在全球海域的博弈中，地缘政治的变数正在增加。美国海岸警卫队近期采取了一项罕见行动，将月初扣押的悬挂巴拿马国旗的邮轮索菲亚号归还给了委内瑞拉当局。这一举动标志着华盛顿在处理影子舰队策略上的某种战术回波，也是美国首次撤销对受制裁石油出口相关船只的扣押。尽管美方未解释归还原因，但这反映出在打击非法石油贸易的过程中，美方正在调整其执法力度与外交节奏的平衡。与此同时，在中东海域的对峙也在升级。在美军林肯号航母打击群在附近海域活动之际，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将其首艘所谓的航空母舰沙希德·巴盖里号移至阿巴斯港外海。卫星图像显示，这艘航空母舰其实由一艘长约240米的集装箱船改装而成，其飞行甲板设计特殊，且跑道呈特定角度，只在舰艇结构的限制范围内提供起降距离。虽然伊朗媒体宣称该舰具备2万海里的长效续航力，并能应对9级风浪，但军事分析家指出，其本质仍是一个无人机与直升机的起降平台。这种集装箱改装航母在现实作战中的有效性尚存疑问，尤其是在面对美军标准航母战斗群时，其象征意义远大于实际战斗力。回顾今天的早报，俄罗斯的石油产量跌回15年前，我们看到的不仅仅是战线的攻守，更是俄罗斯作为能源帝国底气的加速崩塌。在这个技术与算法主导的时代，仅靠资源出口和拼凑武装已无法支撑侵略者的野心。真相正在火光与低迷的油价中清晰呈现。今天的早报到这儿就结束了，后续报道火力军将持续关注。我是火力军，感谢大家的转发点赞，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